食品安全警报：这些奶酪可能含有玻璃碎片，请立即停止食用。法国萨拉嘎 （Salakis） 品牌的羊奶酪块，因潜在的玻璃渣风险，已在法国全国范围内超市下架并禁止销售。这种羊奶酪富含普罗旺斯香草和甜椒，根据网站的危险产品警报，被认为存在安全隐患。该产品采用300克玻璃广口瓶包装，保质期截至2024年7月7日，销售时间从2024年1月30日至3月8日。已购买该奶酪的消费者可以在3月22日召回程序结束前将产品退回至购买超市以获得退款。咨询电话：0800 120 120。